大家好，上节课呢，我向大家介绍了将 session 的信息写入到MySQL 数据表里边，这样的话，我们也可以跨文件系统去来保存 session 信息，也有利于来管理用户的 session 信息。那前面的学习呢，其实都为这节课准备。这节课呢，主要是将 session 信息保存到 Memcache 电脑的，也就是咱们服务器的内存中。保存服务器的内存中，这是最优的方式，因为你用文件的保存方式，文件的读写速度肯定没有在内存中读写速度快。那对数据库的操作呢，也是没有读取内存的快，因为按照上节课上介绍的，那用户如果用户量比较大的话，那经常呢会反复的去读用户信息的表。那如果把它保存到内存中，那这样的交互速度是比较快的，反复的读取呢也没有关系。而且呢，如果session信息量比较大的话，因为用户的信息一般都是临时的嘛，对吧？所以呢，信息量比较大的话，用 Memcache 来解决呢是最优的一种方式。所以希望大家呢可以在项目里边将session的信息保存到 Memcache 里边。所以这节课的学习呢，你一定要对 Memcache 有所了解。前面呢，咱们也用了两节课的时间去专门介绍 Memcache 的一个使用。那这节课呢，咱们就将 Memcache， 如果你不熟悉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前面的介绍，然后把 Memcache 去学习会了，了解了，才能做这节课的内容。那这节课呢，除了要有 Memcache 的一些服务器的一些知识了解之外呢，还要对 session 信息有所了解。那这几节课咱们连续下来呢，都是有session 的信息，所以呢，希望按顺序看下来的话，到这节课应该是没有问题的。那我们看一下这节课的内容，就是最后一部分，将 Memcache 将那个session信息写入到Memcache 服务器当中。这里边你要先，你的基础要先会 Memcache 这个服务器的怎么往里写，怎么读这一个操作，怎么连接服务器，然后也要知道 PHP 的session 的使用，包括咱们使用的 session 这个 set 函数 handler 这个函数的使用，包括这三方面大家先去了解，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如何将 session 信息保存 Memcache 服务器中，才能得到咱们最优的一个结果。首先呢，我先看一下按照前面的安装方式，我的 Memcache 的服务器呢现在是开着的管理，看一下服务应用服务，找一下我这个 Memcache 服务器，然后呢从进程里边我也能看到 Memcache 现在是运行着。那我先连接一下，看里边有没有数据，使用 Telnet， 这都是咱们前面介绍过的，连接本机的11211211，比如说 STATS， 然后呢 STATS ITEMS， 看一下选项也是没有的。那既然没有，咱们看一下保存，将session信息保存这里边。首先呢我们也需要做一个 session 的类 MEMSESSION session Memcache 的 session 类，也是用类的方式去编写。用类方式去编写呢，也要注意所有的我们操作的方法呢都要是静态方法，所以呢类中的成员属性和成员方法都要使用静态的属性和方法。那这个大家不了解呢，可以看一下面向对象那一章，咱们有详细的介绍，然后呢静态的调用方式等等。首先呢，我这里边需要定一个Memcache， 就是 session 类，我就简写了 SESSION 这个类。
然后这一类里边呢，咱们也像上节课里是一样的，我这里边都有一个都有一个初始化的方法，咱们定义成静态的，然后初始化就初始化一个句柄，使用什么方式我们去操作，把三信息写到什么位置的一个操作方式，然后也要开启，也要开启 session 四大方法里边，我们需要存一个 memcache 类，这里边有强制让它别的类不行，只有 memcache 才可以，所以前面要加一个那个标识 memcache。然后呢，连接 memcache 服务器呢，咱前面介绍过了，我现在这函数都是开启的，我就不再重复的去讲解 memcache 怎么用了，大家不了解呢，可以到前面的课程中去找一下 memcache 怎么应用。new new 一个 memcache， 然后咱得连接 memcache 服务器，当然有一个服务器和多个服务器，前面的操作方式是一样的，我现在因为只有一个服务器，先连接我本机的Localhost， 然后端口是11211，当然了，如果连接失败的话，那我就直接退出，提示一下，比如说 not 连接，那如果连接成功的话，我们就可以直接调 session 里边的 memcache memsession 这个类里边的，上面这类里边的四大方法，只要我将这个连接的句柄 memcache 给它，这里边我们就可以通 memcache 这个对象去往内存中去写数据和读数据了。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些方法都怎么写，当然初始化方法和原来的是一样的，我需要定义几个全局的一些定义几个全局的属性，比如说全局的成员，比如说定义一个，当然我都封装上静态的就是这里边代表的就是 memcache 对象等于空，然后再做一个，比如说生存的时间，这个生存时间呢变量在内存中保存时间就可以设置成我们的 session 的生存时间是一致的，然后我们再做一个，比如说当前的时间，我们得判断过期的时间去处理，然后这里边要注意了，因为在内存里边我们保存数据，比如说用 set 设置数据变量名，做一个变量名，设置变量名保存的数据保存的长度之类的，这个 session 这个界名，如果你要是用 session ID 的话，会这个界名咱们一般用 session ID， 但是有可能说同一个系统装两遍的时候，那有可能假如在一个服务器上有可能会发生什么情况呢，一个系统两个呢要区分成两种用户，那如果你这个用同一个 session ID 呢会认为是同一个用户，所以呢咱们为了防止这个原因，你可以让用户指定不同项目安装的时候让它使用不同的一个前缀，那这我可以定一个常量，在类里边定常量使用 const， 比如说名字空间等于，假如我以 session session 这个下标前缀开始，这样的话我可以让这个下标键使用这个，比如说我在这里边用 session ID 做下标 pivot， 调用这个静态方法faction session 键，假如说用这个获取键值 php session ID， 假如说传个 session ID， 那么它的保存的 memcache 的下标呢就不光是这个 session ID， 我要加上一个前缀 session session 下标，就是这个保存的 memcache 里的键值是自己里边的名字空间连接上传进来的 php session ID session ID， 然后返回session 这个键值 key，
只要我们一调用这方法，那么就将这个 session ID 和这个名字空间连上了。这样的话，你安装不同项目，只要不同的这个值，那就不会用到相同的 Memcache 内存里边的数据，否则的话会有一些相同数据的情况出现。那初始化方法呢？这些名字空间什么初始化属性有了，那我需要就是把这些初始化条件初始化，比如说让自己里边的HANDLER 它等于传进来的 HANDLER， 然后让自己里边的生存时间 time 等于咱们从配置文件里边 get 得到就是 session 的最大的垃圾回收器变为垃圾的时间，对吧？的生存时间取出来，找一下这块最大的时间，垃圾回收器里边的最大生存时间，然后呢我们再初始化一下，比如说当前的时间我们也得要初始化一下，跟上节课呢很类似，但是写起来的时候呢我们就不用思考语句了。当这些都初始化开始之后呢，那我在调用开始的时候，我首先呢需要把这些属性初始化，当然你也可以用这里边就没有必要用 go 的方法，因为我们手工的必须调用一个方法嘛，当然写在 go 的方法里边就不用那么麻烦了，比如调用这个 IIT 里边，当然可以把这初始化的东西写在 go 的方法，一创建对象就行，但是咱们这个呢是静态的访问方式，又不是创建对象的方式，所以呢咱们就用这个初始化的方式去完成，比如说初始化存一个，调用的方式是 memcache， 写错了 memcache 传进来，然后调用的 header， 以后其他的方法里边在使用的 header 的时候我们就直接使用的是 memcache 了，然后我们就所有使用 sessln session 里边的set save 然后 header使用这个函数，调用这个函数来帮我们处理这些回调的应用。当然，咱们这里边都是静态方法，里边要写。然后呢，调用类里边的方法，咱说一定要用数组。第一个呢，那就是哪个类里的方法，那我直接使用一个常量杠杠 CLASS 杠杠。那本类里边的 class 代表本类里边的，比如说 open 方法，一共是六个。这个呢咱们这两节课呢都一直在介绍，有 open 方法这里边有 close 方法关闭方法，然后有 read 读的方法，有写的方法，那重点呢就是读和写两个方法，从 session 里边读信息，从里边写信息，然后还有销毁的时候调用的删除这个方法和垃圾回收的方法，这都要有的，一个不能少，用这个回调方式。然后我们下边就要 session star， 当然 session star 可以写在外边，这都无所谓的，我意思是调用 star 方法直接调用一下 session star， 然后这里边需要这么多内置方法，所以咱们需要把这个方法都定义出来，比如说 star 方法，咱都知道 star 方法里边需要两个参数，不是 star 方法，那个 open 方法，open 方法呢需要打开的一个路径和一个 path， 就是那个 session 保存的路径，但是咱们 memcache 是保存的服务器里边，所以这个路径呢咱们也不需要，然后一个名称 public， 一个这个是后面名字是 session 名，我就简写了，然后 section 这块需要我们一个关闭的方法，关闭方法是不需要参数的。其实这两个方法呢，我们在这里边不需要保存路径，也不需要session名，直接返回真就可以了，因为不需要操作这两个东西，但是这方法不能少，所以我们这块直接返回真就可以了。那我们重点就是读写垃圾回收和销毁这几个方法，然后我们都定义上 public， 比如说读READ， 读的时候里边只要存一个 PHP SESSID session ID 就能读指定哪个 session ID 的
一个数据，然后写的时候呢，它需要两个参数，一个是什么？就是这个 PHP SESS session ID 这个参数，它自动把那个 session ID 存进来，一个就是我们要写的数据，这两个。然后当然还需要销毁的方法。比如说，它得是静态的，静态的方法，销毁的方法，销毁的方法里边，当然了，destroy 只要需要一个销毁单独的一个 session ID， 然后这个垃圾回收。近期我们只需要在这块指定生存时间 time。 当然了，这个销毁的时候呢，这个垃圾回收机制呢，咱们说了，在 memcache 里边保存数据的时候，你想象一下，在 memcache 里边保存数据的时候呢，memcache 就有一个保存的一个时间，所以呢咱们在添加值的时候指定这个时间就可以了。所以呢垃圾回收，然后在内存中呢时间到的话， memcache 本身就会把过期的数据呢给销毁掉，因为咱保存数据的在 memcache 就有保存时间，所以垃圾回收器这里边对于咱们这个就可以不需要了。这些垃圾回收器你不用说把所有的到期时间都删除，因为咱们存数据的时候就保存了一个时间，到时间的时候就自动删除。所以呢 memcache 这个在 set 命令咱们设置生命周期的时候会添加这个时间值，就是加上这个生存时间，那这个时间呢就可以作为 session 的生存期，那用户在此时间内没有动作则会消失，有动作则不会消失，因为每个脚本结束的时候呢都会调用写和关闭，那此时呢这个生存时间呢就会被更新，因为它有动作就不会消失嘛，都会调用写和关闭嘛，所以呢时间就会更新。当然了，如果 cookie 里边传递了 session ID， 则控制了 session 生存期呢可以由cookie 的left time 那个来设置。所以咱 GC 里边也只需要返回真就可以了，因为咱们在指定要知道设置，一会儿咱就知道设置时间的时候就把生存周期设置，所以咱就不用清除了， memcache 会这个服务器会帮我们来完成这个工作。那我们看一下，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写数据，先看写数据。写数据呢我们可以用两个方法，是一个是 set 方法，一个是替换的方法。所以我们就来先来判断一下 DET 有没有这个数据，如果有数据的话我就用 set 方法去设置这个数据，如果没有数据的话那我们就用什么，如果在 session 里边我们没有写数据就用这个方法去做。所以呢我们看这块返回一个叫做方法名，method 方法名。所以我们往 session 里边写数据呢就很容易了， self 调用自己里边的 hand， handler 调用里边的，你看方法名用 set， 你一般的都直接在这写 set，这样呢我们根据数据判断使用哪个，我就不用写 if 语句了，所以直接这块使用hand 就是代表 memcache 对象， memcache 对象里边的 method 这个方法，直接加括号就会调用 set 或者是 replace 替换这个方法。然后这里边set 方法 replace 方法用的参数是一样的，那第一个参数呢就是什么就是键值，键值呢咱们可以通过这个去获取到，通过传进的 session ID 传进来，所以我这块调用内部的一个方法叫做 sessionkey， 然后将 php sessid 传进来，这样的话就会组合成这个我们需要的键值，然后键对应存的数据，然后呢是否缓存，那我就这加上 me， 用 memcache 里边自带的常量 cache 下划线 comprs，错了，我想想C O M P R E S S E D，
如果你记不住这常量的，你可以到手册找一下，或者存个一指，它就代表压缩的。然后 S， 最后我将这个生存的时间，也就是 session 的生存时间放到这里边。那刚才咱们也介绍过了，现在如果把这个session 的信息时间和这个保存到这个数据保存到那个 Memcached 内存中的时间，生存时间写一样的，所以绘画到期了，那你觉得 session 在内存中也到期了，所以 Memcached 会自动借助于这个生存时间把数据销毁，所以那个垃圾回收咱们也就不用去管了。这就是 Memcached 的 set 命令或者 replace 命令，添加值的时候添加上这个生存时间，就作为 session 的生存时间。当然了，如果用户没有用户在这个时间之内，在这个时间内没有动作就会失效，如果有动作，那当时调用那个 write close 或者是 write 写的动作的时候呢，这个时间咱们实际上它会被更新的，所以它会一直存在。所以呢我们这块只要我们写上这就可以了。然后呢这个每个方法当时都要返回真假值，那这个执行成功就返回真，执行失败当然就返回假了，直接返回这就行。这是写数据。那读数据呢，当然就读下边键值对应的数据就可以了。所以我们先做一个输出的一个变量，等于 self 将里边的 handler 里边的 memcache 里边 get 方法，当然里边下标也是这个了，得到这个下标对应的数据。然后呢判断如果获取到这个输出的数据，用全等吧，等于假或者用两个竖线啊，或者这个输出的数据等于空，就是没有数据，那我直接返回就是一个空字符串，证明 session 里没有数据，否返回空。那否则的话，如果有数据的话，或者不等于假不为空的话，那我直接返回这个从 memcache 里边得到的数据，也就是对应的这个 session ID 里边的 session 数据就可以了。这个，然后读写都写完了，现在就差销毁。销毁的时候呢，是没到期的时候你已经退出了，退出的时候就自动就销毁了。那手工的执行的时候，直接我调用 self 里边，咱们 memcache 里边有个 delete 的方法， handler 调用里边的 handler 里边的 delete 删除，当然的话也是这个对应的这个 session ID， 因为键值就是 session ID 加上这个前缀删除了，然后返回这个处理的结果就可以了。这样我们 memcache 的例子就做完了这个类。所以呢大家在应用这一类的时候，就能像我这么用，就能直接把用户的绘画信息 session 信息直接写到内存中，直接写到内存中。现在内存呢是没有数据的，现在内存是没有数据的。那现在我只要将我这个程序里边，咱们这块不一直有这几个读数据写数据吗，只要直接我改成这个类 memcache 这个类，然后第二文件也改成这个，第三个也改成这个，那我们这个类里边就有创建对象。当然你可以把创建对象的过程连接过程写到其他地方都是可以的。最后我们试一下，看一下啊， http 冒号 localhost 细说 php 下边的1.php， 先看一下能不能成功。现在是失败的，73行有错误，咱们就找一下错误原因。所以咱还设置一下行号 set nu 73行 memcache 啊，这少写了一个冒号，得用两个冒号去调用嘛 star 方法。所以咱再看一下，你看可以保存成功。咱看现在可不可以使用 2.php， 是可以使用的，然后退出。咱先不退出，先看一下这里边 STATS， 看一下选项 ITEMS， 好，有三编号的选项
然后 STATSCACHEDUMP 三编号零是全部显示，你看就能显示这个咱们前缀加上这三十 ID 下标。如果我现在想得到这个值的话，用 get SESSION 下标93啊，这太长了，75，等我写完它也过期了，0988FE9B0A38F8DE58F01E9B42E。 哦，基本上已经过期了。所以这你想看数据呢，咱们有一个便利的方法，只因为 get 就得加键值去取出来嘛。 PHP 可以写便利的方法，我这个呢是写完的，我就直接给你拷贝过来吧，我就不先给你写了，因为咱在 memory cache 里边也介绍过，我给你介绍一下，创建一个 memory cache， 用 PHP 连接端口，然后这连接上，然后这个呢得到这个状态的一些扩展，然后得到的数组，从数组里边取出专门取出的选项，然后的选项便利值，因为它有是二位数组，所以我嵌套了一下，又得到所有的零是标号，所有的显示，然后把每个值便利出来。这样的话，我们用这个去便利一下，那么我们知道，看的效果能更明显一点。主要就是测试，当然你不用去写便利了。如果你真需要统治在线人数的话，从内存里边可以去这么写一下便利，按照我刚才这个文件去写就可以了，很简单，就是在玩玩数组嘛。ITEMS。哦，点 PHP。这个文件第十二行有错误，咱看一下十二行。应该是这里边没有数据的原因。我先把这里边这一个井号啊 ，forage 没有数据，它咱没判断的值为没有空，我先再开启一个，在这里边存一些数据。localhost 判断，所以说 PHP 下边的1.php， 好，保存数据了。看看这块 STATSCACHEDUMP， 然后30全部显示，有一个了 A39A 是这个便利怎么不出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块，打一下这个数字，调整一下 ITEMS， 这是这个数据，看一下这个，哦，编制出来的数据，这有点问题啊。你看现在这个数据就出来了，那假如说我在这里边现在在没过期的情况下，我再开启一下细说 PHP 下边的1.php 9E， 9E4853和刚才的这个是不一样的，但是这个便利又有问题了。不应该有问题啊，看一下，打一下这个数组，主机端口数组值为空，数目是2。没问题的，怎么便利不出来结果？刚才便利出来一条，
这样吧，咱就直接在这写了吧 ,STATS, ITEMS, 直接在这看吧，咱就不看里边数据了。你看这里边有编号为3的 ,STATS,CACHEDUMP, 然后30全部显示，有两条记录可以看到。那什么时候这两条记录消失呢？因为咱们在设置的时候，你看啊，这咱就不用了啊，在设计这个时候呢，你看这块生存时间如果过期的话，如果我没有动作，在这没有动作将它成为垃圾的时候，那什么时候时间过了，在配置文件里边指定的这个时间60秒，那它60秒也会成为垃圾，那60秒成为垃圾呢，这里边呢就也会找不到，所以不知道现在到没到60秒。 CACHEDUMP30 现在还没到，这样你就会看到，因为这块有个保存时间，里边保存的长度都有了，它也会自动消失，所以咱就不用用 GC 去清除了。当然了，将 MemoryCache 应用到咱们这个例子项目里边也是一样的，比如说在这里边我把这个类复制到复制到这个里边，只要在咱们项目里边这块包含的是 MemoryCache 这个类，和登录里边也保存到这个类，那我们就能将这个项目的应用这里边 SESLN session 里边的 index， 你看登录9375，我用 admin 登录，你看也是好使的。那它把数据呢，你先看一下这个编号是多少啊，在这里边其他两条已经是没有数据了，这块是有一个缓存的，你别看它看到标题，但是我们如果编列数据的话会看到它已经没有数据了，因为时间已经到了，它标题呢会在这儿待一段时间，所以呢这个 admin 的数据就保存到这个里边了，然后退出，这样的话我们就销毁了，删除了一条 CACHEDUMP30， 那变成两条了，销毁了。这两条呢，只是我们没调用 delay 的时候，标题那渐边呢会在 MemoryCache 里边缓存一会儿，再重新登录 ，Hello 用户登录，然后看我这里边 ID 是 2D2B， 所以呢我这里边 STATS CACHEDUMP 看一下，又多了一个，你看 2D2B 这个下标进来了，因为我这数据是好使的，项目里边某某用户登录成功，退出。所以呢通过这个例子，希望大家呢能把这个所有 session 的信息写到 MemoryCache 里边去，这样的话才是提高项目运行速度，因为有可能你说你有成百上千个用户同时操作，读取文件和读取表的方式呢都不利于反复的读写，都不会加快速度，只有 MemoryCache 呢才是设置 session 信息的一个最优的一个方式。所以希望大家呢多在 MemoryCache 和写 session 这块多下一下功夫。当然了，如果用户觉得 session cache 这个用法比较麻烦，也有个简单方法。怎么简单方法呢？现在我这个项目里边，我现在比如说在这里边，我再把这个 session 往这里边，不包含这个类了，我直接就是 SESLN session star改回原来的那个方式，比如说再把 to 这个页面也改回原来的方式，改回原来最早的咱们那种默认的方式，改到默认的方式，然后呢我只要在配置文件里边改几个参数就可以了，你看都改哪几个参数，因为呢它有一个，因为咱说了 MemoryCache 呢和这个 session 信息保存 MemoryCache 是最优的，所以呢 PHP 里边本身就提供了，如果你不想用咱们自定义的用法的话，你首先要把这个改成文件的用法， files 又回到默认值了，改回这个默认值了，然后这是往文件里写的方式，但是咱们现在你要改成什么呢，往什么里边写，往 MemoryCache 里写，所以这里要改成 MemoryCache，
直接 memory cache。 但 memory cache 服务器在哪儿呢？你看到这个路径了吗？这个路径这块我们就直接写什么？写上TCP 冒号本机的，然后冒号11211这个服务器。那如果有多个服务器的话，你用逗号隔开，比如说 TCP， 比如说我这块是192.168.1.128这个机器上面的11222这个端口，这样我就可以用两个服务器了。但现在我这只有一个服务器，你看一下，我只要这么一保存，重新启动一下session，这样的话是最快的方式配置，但是你不容易控制，所有的信息都不归你自己控制，它会自动写到 memory cache 服务器里边。咱看一下好不好用。现在我这两个因为重启服务器了，它不是往文件里写，也不是往数据库，是往 memory cache， 但是 memory cache 环境我已经配置好的。你看现在我在这块用一下 localhost 里边 1.php， 你看好不好用，一样可以使用，现在也是直接写到 memory cache 里的，然后拖页面.php， 你看很方便的，然后 three.php 销毁，一样会清除。所以只需要我们改两个地方，就能将session信息写到 memory cache 里边，不用咱们刚才写那么多的类。但是你自己定义什么数据都属于自己写的格式，就会非常方便。比如说咱说的名字空间的问题，如果你用这个的话就处理不了了，那你整个环境呢都用相同的一个下标的一个前缀名。好，谢谢大家，这节课呢咱们就教到这里。那到这里边呢，咱们绘画控制就全部结束了。包括呢把绘画控制写到文件中，写到远程的文件中，写到本地或者远程的数据库中，写到 memory cache 的两种方法。希望大家呢能够掌握绘画控制，因为现在系统里边都是基于用户的，那用户的信息呢现在越来越多了，控制它的绘画信息都有登录的，比如说像做商城的购物车啊，email 邮件的用户信息，网站登录的都有，个人用户中心论坛都有用户，所以呢一定要用户的每一种操作方式都要熟悉。那细节的 PHP 程序语言能力就是这些，都是咱们讲过的。那你需要做的就是将语言提供这些工具转换成自己的想法，然后来实现。好，谢谢大家，咱们session信息呢就到这里。